大家好，我叫马尔哈巴买卖提，是库车市第3小学的一名数学教师。我刚刚跳度，大家还记得吗？扭脖子舞现在已经成为了我们学校每天课间活动的韵律操，学生也非常喜欢。扭脖子舞借鉴于维吾尔族传统舞蹈的基础上创造出来的。这样既丰富了学生课余活动，还可以把我们的维吾尔族传统文化一直传扬下去。哎，你们跳得太好了，老师实在是扭不动脖子了。学校开设了各种各样的兴趣小组活动，让他们多培养自己的兴趣爱好。我喜欢跳扭脖子舞，比我们台中扭的还好。因为我们新疆人，我们都会玩那扭脖子舞。应该是天生的吧，就新疆人，然后就还会跳，就从天生开始就会的。那还有一个教程。跳这个舞感觉特别帅。好，前面同学慢点走。来接我。老师，我妈妈来接我了。好，马上就可以见到爸爸妈妈了啊！排好队，我们慢慢的走。